这个公里数很少出这种问题，但是就是出现了，没办法，抬变速箱吧，不要犹豫了，直接抬吧，这种情况。在那个车间里面把那个举升机举起来，旁边的人都跑过来抢，说是什么声音这么大声音？这个客户跑了4、5家同行店啊，都不建议他维修变速箱。这个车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啊？咱们现在一起去给他看一看。从哪里过来？东莞。从东莞过来。你去了其他几个地方都看过了是吧？对，看过了。是怎么个问题呢？这个跑得越快，然后它那个越响。大概从多少码开始会响？60码左右。是怎么个想法呢？就像那种吹口哨的声音一样。你这哪一年的车？17年。这个问题出现有多久了？应该可能有1个月吧。多少万公里了？15。上车我给你试一下，我先给你简单试一试，因为这种变速箱的话很少会有异响。他们也是这样子讲的，他说很少出问题，但是不排除个例。一般这么多同行试过了，也不会说有太多的偏差。举起来真的很明显。但是一般举起来听的东西不会说是准确的，因为它没有加负载，变速箱里面多多少少金属运转的声音肯定会有的。但是那个声音很明显，举起来真的很明显。在那个车间里面把那个举升机举起来，旁边的人都跑过来抢，说是什么声音这么大声音？如果是我的话啊，只要说怀疑它有问题，我都要给你碰它一下。变速箱在响，它肯定是有问题的，100%有问题嘛？怕搞不好反攻。大部分同行都是怕这样，最主要的问题就是担心怕搞攻，怕担心这个问题。他原话是这样子跟我说的哈，开了之后这个没发现问题，到时候你要付个1-2千块钱的拆装费，你什么问题没解决，你这个钱白花了。但是我们不怕，有些疑难杂症就是得花时间、花金钱、花力量去搞的，但是不能说这个钱全部花到客户身上。我可以吃点亏啊，但是最主要是把你的问题给你解决。是有听到那个的声音啊，现在就听到了呢，吹口哨声音哦，很明显的在这个位置，有点像那个飞机，把它顶起来给你确定一下。你跑就行了，跑了60码这样子，抬吧，抬变速箱吧，大概率是差速器这一块，这声音也是从这里出来的嘛。你这个已经很响了，不要犹豫了，直接抬吧，这种情况。这一听就99%了，不用想了。这个公里数很少出这种问题，但是就是出现了，没办法，该搞还得搞一下吧。工时费就是1200块钱，就是修变速箱是800，然后拆变速箱是400，就是工时费是1200，反正全部拆开，里面所有东西该清洗的该清洗，该维修的维修嘛，反正到时候看嘛，反正这东西最主要找到问题先嘛。车主信任易师傅，同意让易师傅拆解变速箱。让我们来看看这个3、4家店都不敢接手的变速箱到底出现了什么问题。这个变速箱啊，去了3家店啊，都说建议客户不要修，我还是硬着头皮啊，把这个车给它接下来。因为呢，当时晚上我连夜诊断，就99%肯定是变速箱这一块的问题。当时呢，也跟客户说啊，大概率是差速器这一块。你看，兄弟们，这个东西咱不吹牛啊，因为毕竟我是做技术出身的。我当时也跟客户承诺啊，哪怕我搞不定，我也会想办法把客户的变速箱的问题
给它全面排除掉，而不会去推诿扯理。当然啊，这份自信也让客户选择了相信我，我也没有辜负客户对我的信任啊。这个变速箱确实找到问题了，大家看啊，正常情况下啊，一转这个东西应该是非常顺的，这个位置啊连接的是我们整套差速器，这是一个舵轮。正常情况下我再一转，它是非常顺，但是你看已经会完全会卡住的了。所以啊，原因已经找到了，接下来啊，咱们的维修方案只需要把这个损坏的配件换掉，然后呢，把里面的这些磨损的这些离合器片，把它的间隙调整到原厂的状态，里面的铁粉啊，给它该清洗的清洗，该更换的密封元件该更换的更换掉。这个变速箱啊，再战几十万公里啊，问题不大，把客户的问题给它解决了，让车主用的顺心，用的安心，这就是我该干的事情。